黑皮大肘子，猪肉炖粉条，杀猪菜，杀猪菜拼盘，这个是蒜酱，东北大拌菜，这个是大碴子粥，老式烧大肠，趁热来个大肘子皮。猪肉炖粉条，东北的粉条特别筋道，特别好吃。来个血肠，猪肝，炸的大肠，太香了。最后再来口酸菜汤。东北杀猪菜，血顺。